超生於泥漿，色花一場，何嘗為了好驕陽？乾隆要在紫砂一壺香，為了飲噴他神傷。但各種他一場，何曾為放縱？櫥窗夢想花滿手，想欣賞那感受，看過了沒有？還是嗅到香氣卻未見蓮瓣，如何不想？誰若有夢誰便想，無夢有夢還是想，安享無賴換到不敢安心的晚上，無限美夢無能想，放大更多感想，要將一身很夕陽，隨着美夢隨地蠢，最後揭開本相，發現與所想的不一樣，最早花意黑盡了看石屏，忘掉了暗香，還是閃春泥污穢，最後卻傾心於青花瓷，何其名貴，污了再洗。